京时间10月16号，关于三星堆遗址考古又出现了新发现的新闻，冲上了热搜榜，引发人们的高度关注和讨论。据悉，这一次发现的新证据再次彰显中华文明的底蕴。那么，究竟是什么发现呢？10月14号时，四川大学考古学教授在举办一个活动时，直接揭秘了三星堆遗址的最新考古发现。专家们在对三星堆7号坑的镇坑之宝龟背形网格状青铜器进行 X 光扫描图像中，发现了青铜焊接技术的直接证据。只见这件青铜器外观独特，外层是由青铜材质构成，而中间则镶嵌着一块精美的玉器，其器型以前从未发现过，因此被网友们亲切地称为月光宝盒。专家表示，这一新发现不仅为我们提供了研究古蜀焊接技术的直接证据，而且也让我们看到了古蜀人在艺术、技术和文化交流方面的多元融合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焊接技术是现代制造业的基础技术之一，而在过去的认知中，中国焊接技术的出现要晚于三星堆时期。即便是放眼全世界来看，根据已有的研究，焊接技术的起源可以追溯到国外1885年的炭壶焊。然而，三星堆的这一新发现将焊接技术的历史推前了2000年，这不仅证明了古蜀人在科技方面的卓越才能，也为我们研究古代文明提供了全新的视角。三星堆焊接技术的发现，对我们理解古蜀文明的价值产生了重大影响。这表明古蜀人在3000年前就已经掌握了高级的金属工艺，其技术水平远超我们过去的认知。此外，这一发现也揭示了古蜀文明与其他文明的交流和互动，进一步证明了中华文明的多样性和包容性。更为震惊的是，目前对于三星堆遗址的挖掘工作不到2万平方米，仅占整个遗址总面积的1/1.7%左右，就已经出土了有编号的文物超过13000件。所以难以想象，如果是全部挖掘，不知道还有多少令人震惊的古代文明等着被揭开。专家非常自信地表示，随着考古工作的深入，有理由相信未来我们将有机会重新审视古蜀文明，进一步了解中华文明的深厚底蕴。那么对此你怎么看呢？